你好，师傅，请帮我看几个图腾。赶快讲吧。一个是49年的牛，看身体。79年的牛，那腰不是太好，腰啊，腰不是太好。还有然后呢颈椎也不好。1949年的牛是女的。腰和颈椎，然后呢，喉咙这个地方啊，经常咳嗽啊，喉咙咽喉啊。经常咳嗽是吧？他的耳朵好像有一个听不见，说是。右面。右边的耳朵，对的，师傅说的对。看到了。要多少小房子呢？先念59章。放生多少？喂，师傅听到吗？再看，机器啊！师傅，对不起。差一点点时间，马上就盯着的。对不起，师傅，我错了，对不起。懂不懂事情啊？这么简单呐？对不起，师傅。看图腾啊，这么容易的？有多少期打上去的？对不起，师傅辛苦了。你就是电脑打上去，它也没那么快啊。是的，师傅辛苦了。一点不懂事情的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在外面比较吵。找理由呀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不找理由。49年属什么？属牛。你刚刚问什么？问问身体放生多少鱼？放1200条鱼。好的。小房子要给他念的，小房子先给他念49章。好的。接下来大概过2个月吧，还要给他念69章。他自己会念的。对呀。重修来的。你跟他讲不就好了吗？再过大概半年不到，大概再过3个月吧，99章。这是专门针对全身的，还是针对他的耳朵？身上的业障。好的。嗯。感恩师父。